聂卫平围棋道场之小喵小汪学围棋。请问指教。我堵住你的气，我把你分断开，卡哧，我连接起来变成一块棋。啊，一下子多了好多口气呀、啊、可是我还是想去吃你棋子。哎，好像有点危险，我跑。我再赌呀，只有三口气了。哼，这个怎么办呀？小朋友，你能帮喵小喵数一数包围它的白棋有几个断点吗？A 三个断点， B 四个断点， C 五个断点。正确答案是 B， 白棋有四个断点。看来我只能突破汪小汪的断点了，我分段。我连接。哼，被他发现了，我的棋子好像救不出来了。我认输了，谢谢指教。别灰心，输了这局没关系，下次继续努力。不过来观察一下这盘棋，看看还有没有机会。机会。精灵道场之双打吃。小喵，如果你的黑棋下在这儿试试。好，打吃。长一步，不就解决了？哇，我可以吃这个呀。啊？什么？后悔了，我刚刚要是连接这边就好了。那也没用的，那我就吃掉这颗。啊，天啦噜，两边都在打吃。没错，这就是双打吃，对方只能选择一边逃跑。哇，双打吃好厉害呀。棋子的断点越多，气少的棋子就越危险。我们来看，现在白棋有三块棋，分别是这一块有五口气，这一块有两口气，这一块有两口气。双打吃的秘诀就是找到对方两块有两口气的棋子，下在他们的断点上，这样这两块棋子总有一块是逃不掉的。看来我下次不能光顾着吃对方棋子了。双打吃厉害吧。我得先保护好自己的断点，防止被双打吃呀。下棋时难免会出现困难，多想想办法，也许就会反败为胜了。谢谢老师，我记住了，虽然这盘棋我输了，但是我也学到了新招式。好，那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新招式吧。画龙点睛，双打吃的要点是：一，先分块，找到对方有几块棋；二，找到对方两块有两口气的棋子；三，下在那两块棋的断点上，这样对方跑哪块，我们都可以吃掉另一块。黑白论剑，黑先。下在 A 还是 B 可以双打吃白棋的这两块棋子呢？正确答案是下在 B 位，可以同时打吃两块白棋。黑先，下在 A 还是 B 可以双打吃白棋的这两块棋子呢？正确答案是下在 A 位，两块白棋同时被打吃。黑先，下在 A 还是 B 可以双打吃白棋的这两块棋子呢？正确答案是下在 A 位，可以双打吃这两块白棋。黑先，下在 A 还是 B 可以双打吃白棋这两块棋子呢？正确答案是下在 B 位，可以双打吃这两块白棋。黑先，下在 A 还是 B 可以双打吃这两块棋子呢？正确答案是下在 A 位，可以同时打吃这两块白棋。今天的课就到这里，下次见。